引发争议的还有遗址命名的问题。台中市挖掘出最古老的安和遗址，距今可以追溯到5000多年前，是相当珍贵的历史资产。不过这具有国定价值的遗址却仅以西屯区的安和路的路名来命名，似乎不够重视。为此有议员在议会质询上时为遗址来请命，希望将安和遗址正式更名为下七张犁，与在地人的情感连结。台中市挖掘出最古老的安和遗址，这具出土人骨可说是台中最早的妈妈，市府还为她命名为安和阿嬷，可见相当重视。不过这有国定价值的遗址该怎么保存，引发议员关切。阁长，咱发现四千五百年、台中市最古老的一个文化遗址，但是在当地其实市政府并没有听到我们议会同仁的大声疾呼，希望要原地来做保存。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在当地看到一点开始在起础啊。我们判断的在同样的地方也应该是这个文明非常密集区域，所以这边啊吼，这个张家祖庙那个公园用地那边呢，我们呢已经把那块地指定为市定的遗址。但是抢救起来了，因为文物已经抢起来了，已经挖起来了，所以那你这异地保存，那个是私人的开发公司，所以我们发还给私人，他们就继续开发。议员为安和遗址请命，希望能够就地保存才是最好的方式。除此之外，议员也表示，安和遗址距今可以追溯到5000多年前，是相当珍贵的历史资产，却仅以西屯区安和路的路名来命名，似乎不够重视。地方的声音。希望我们文化局爱听一下，而且以过去的命名跟惯例，我们都是以当地的命名地名来做命名的，所以局长希望你们可以研议来把安和路遗址更名为下七张犁遗址。遗址的发现一般是采发现地的地名来命名，例如淡水的大笨坑遗址、清水的牛骂头遗址，甚至是南屯的麻子埔遗址等等。而安和路一带的旧地名为下七张犁，文化局也同意将提到文资审议委员会，交由委员会来审议是否更名。九军台中采访报道。